الحمد لله حمدا كثيرا طيبا مباركا فيه كما يحب ربنا ويرضى. أشهد أن لا إله إلا الله وحده لا شريك له له الملك وله الحمد وهو على كل شيء قدير. وأشهد أن محمدا عبده ورسوله صلوات الله وسلامه عليه وعلى آله وأصحابه ومن تبعهم بإحسان إلى يوم الدين. أما بعد. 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ة الله وبركاته。一切赞颂全归安拉苏布哈纳瓦塔拉。我们这个正月刚刚进入的时候，一起学过一些是一段圣训。这段圣训的大概意思是说这一届的优越性和诵读古兰的优越性。那么这个这月几乎接近了尾声，即将要结束，我们这一份了，但是古兰经诵读了没有？我们前面学过的那段圣训当中，这一届即将在青山场上阿曼的瓦森这个呢，阿拉苏布哈纳的面前给分斋的人要求情。同样，古兰经也在那一天给曾经诵读过古兰经的人要求情。我们跟着阿拉苏布哈纳瓦塔拉，很多的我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肯定是在这个正月当中或多或少读了一些古兰经，也有一部分人读了很多，不只是读了一遍，读了2遍3遍的更多。那么也有的一部分是因为时间可能是紧张，一天还要工作，以及也有一部分就纯粹不会读古兰经，所以就没读。那么这个高贵二级性的正月也就结束了。这月当中应该是多多的诵读古兰经的时刻。当然其他的时间当中，穆斯林的其他的一些日常生活当中也应该离不开古兰经。那么今天晚上我们简单的学习一下古兰经的高贵。我们说古兰经是一部非常非常高贵的经典，它究竟有多高贵呢？在古兰当中，阿拉苏布哈纳瓦塔拉在第41章41节和42节经文当中说：“阿乌比拉希米什坦的经，我因的胡勒基泰布纳兹。”阿拉胡说，他这一部经典的确是一部高贵的经典。阿兹，懂阿拉伯语的人知道，这个阿兹就是分量非常沉重，是一部高贵的，是很有分量的一部经典。它高贵到什么程度呢？紧接着阿拉苏布哈纳瓦塔拉说：“拉亚提希巴推鲁min bayni yadayhi wala min khalfi。”说虚妄不能从他的前后进攻他。这一部经典，虚妄无法进攻他，无论是从前边还是后边，前后左右都无法进攻虚妄。那么这个虚妄包括的东西就很多了，恶魔也好，恶魔也是虚妄的东西。
一些肮脏的一些东西和肮脏的一些思想、肮脏的一些行为也无法靠近古兰经，因为它是一部高贵的经典，阿拉胡苏巴哈纳乌塔拉保护了它。阿拉胡苏巴哈纳乌塔拉在另一节经文当中说：“Inna nahnu nazzalna zikra wa inna lahu lahafizun。”阿拉胡说：“我将是了教会，我是教会的保护者。”阿拉胡苏巴哈纳乌塔拉保护着这一部经典。那么在这些41章、41节和42节经文当中，阿拉胡苏巴哈纳乌塔拉说，它是一部高贵的经典，任何虚妄从它前后无法进攻它。Tanzilun min hakimin hamid 是智慧的珍珠、可损的珍珠、可损的珍珠所讲述的一部经典。当然，在古兰当中有很多的一些经文描述了古兰经的优越性，它的分量。我们就看一下。古兰经是一部非常高贵的经典，但凡跟古兰经有关系的、有关联的另一个东西，由于古兰经是高贵的，它也随着古兰经的高贵而也升级了，也成为了是非常高贵的。我们看一下阿拉胡苏巴哈纳乌塔拉讲释古兰经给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通过天使吉布里拉阿莱希萨，天使吉布里拉阿莱希萨成为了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和安拉之间的媒介，将把古兰经讲释给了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因为古兰经是一部高贵的经典，所以天使吉布里拉沾了古兰经的光，成为了天使当中最高贵的一员。再没有一个人跟天使吉布里拉来比较的人，他是级别最高的一个，阿拉胡最喜悦的一个。阿拉胡苏巴哈纳他在古兰当中描述天使吉布里拉说 Rasulun Amin 是准诚的使者，是准诚的使者，是如何的古德斯，是圣洁的这一个精神灵魂。吉布里拉在有的传说里面叫杰巴拉埃了，也可以在古兰当中这一个提到的是吉布里拉阿莱希斯兰，就是专门负责将把安拉的启示传达给人间当中的一些使者和先知的这样的一位天使。天使的数目是非常庞大的，无计其数，只有阿拉胡苏巴哈纳塔知道他们的数目。但是那些数目庞大的、无计其数的，只有阿拉胡苏巴哈纳塔知道他们的数目的那一个世界当中的那些被造物当中，这一个吉布里拉阿莱拉姆是最高贵的一个，因为他接触了古兰经，他负责将把古兰经传达给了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所以他成为了上界那个天上的那一些被造物当中的最高贵的一个。而把这部高贵的古兰经讲给了谁？讲给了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于是我们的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成了所有的使者、所有的先知的三一的领袖。伊玛目们特给，伊玛目鲁苏，所有的使者们的领袖，所有的使者们的首领，是因为他接到了高贵的古兰经。因为这一部高贵的古兰经它高贵，所以我们解释了这一部高贵的古兰经，成了所有的民众当中最高贵。
古兰经将是在斋月当中，这个我们前面也讲过了。古兰经降世的时间是在斋月里面。شهر رمضان الذي أنزل فيه القرآن الله سبحانه وتعالى 说这月日历9月 Ramadan 的这一个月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降世了古兰经，所以它成了这12个月当中最高贵的一个月。因为高贵的古兰经降世在高贵的夜晚来了的 Qadr， 所以这一个夜晚高贵的夜晚来了的 Qadr 成为了所有的夜晚当中最高贵的一个夜晚。所有的夜晚当中最高贵的一个夜晚。所以一个人他一天跟古兰经打交道，生活在古兰经当中，他跟古兰经成了这个形影不离的盟友，这样的人他是人们当中的优势佼佼者，最高贵的一员。所以安拉的使者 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说 khairukum man ta'allama al-Qur'an wa 'allama， 学习了古兰经并把它教授于人的，他才是人们当中的最高贵的一员，是人们的佼佼者，因为是高贵的古兰经。所以一个人他一天只要跟古兰经打交道，他一天没有跟古兰，他的那一天的日子是最有意义的，最有价值的，他是一个最幸运的一个。古兰经安拉苏布哈纳沃塔拉用了23年的时间，根据事件的发生需要而灵性的降世了古兰经，一共30卷，114个苏拉，一共6236节经文。当然这个学者们之间有分歧，大致是6200多节，具体6236节还是38节还是40节，这个是有分歧。那么它是一共是77439个单词，323670个字母，85 sin mim， 比如说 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85 sin mim， 这样的一个一个字母这样算的话，一共是323670个字母。当你把古兰经从头至尾诵读了一遍的时候，你获得的报酬是，因为你念了323670个字母。安拉的使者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在可靠的审讯当中，他说：“Man qara'a harfan min kitabillah falahu biha hasana。” لا أقول ألف لام ميم حرف، ولكن ألف حرف ولام حرف وميم حرف، أو كما قال النبي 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圣经的意思是说，一个人他要是读了古兰当中一个字母者，他就获得了一件神功的回事，你感到一件神功。而我安拉的使者怎么说？我并不是说的是 alif lam mim， 这是一个字母，不是的，而是什么呢？ alif 是一个字母， lam 是一个字母， mim 是一个字母，已经3个字母了。当你念了一遍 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19个字母，这样的时候，当你把古兰经从头至尾读了一遍的时候呢，你就干了323670件善功。然后如果一件善功在那里记下的是10倍的回次的时候呢，
你在安拉那里记下的是什么呢？3236700件闪滚的回词。各位亲爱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安拉的使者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说خيركم من تعلم القرآن وعلمه，学习了古兰经并把它教授给其他的不知道的人，这样的人是你们当中最高贵的人，因为是古兰经是高贵的。由于高贵的古兰经，而你的级别也随着升高了，级别也随着升高了，你也成为了高贵的。安拉的使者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也说أشراف أمتي حملة القرآن，我的 ummati 最优秀的人，最高贵的人是背了古兰经的人，因为古兰经是一部高贵的经典。安拉的使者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说 اقرأوا القرآن فإنه يأتي يوم القيامة شفيعا لأصحابه，你们诵读古兰吧，古兰经将明天复生场上给诵读过的人要求情。在古兰当中54章的里面一共有一样的4节经文，第17节经文，第22节，第32节，第40节，这4节经文一样的经文，阿拉胡苏巴哈努塔拉重复强调了一个问题。他说什么呢？阿拉胡说وَلَقَدْ يَسَّرْنَا الْقُرْآنَ لِلذِّكْرِ فَهَلْ مِن مُّدَّكِرٍ，这一句话阿拉胡苏巴哈努塔拉在这一章当中重复了4遍，告诉我们什么呢？阿拉胡说我是古兰经易于人们记诵，有学习古兰经的人吗？有记诵的人吗？有研读的人吗？有钻研的人有没有？古兰经是一部高贵的经典，阿拉胡苏巴将是它，就是让我们去学习它，去诵读它，去研读它，去遵循它。阿拉胡苏巴哈纳塔拉还说أفلا يتدبرون القرآن أم على قلوب أقفالها，他们为什么不学习古兰经？还是他们的心被封锁了，心上上了锁子，好东西再进不去，好的东西他也不学，也学不进去，这是一种悲哀，是一种可怜的表现现象。亲爱的穆斯林兄弟姐妹们呀，阿拉胡苏巴哈努塔拉讲述了这一部古兰经，就是让我们去学习它，去诵读它，去遵循它，把它作为我们生活的指南，并不是把它放到我们的柜子里面，还是挂到墙上，束之高阁，根本就不知道古兰经当中阿拉胡苏巴哈努塔拉给我们说了什么，知道了什么，命令什么，禁止什么。各位亲爱的穆斯林兄弟姐妹，高贵而吉星的这月剩下了就这么一个星期的时间。如果你在过去的这20多天当中没有读古兰经，或者读了很少的一些古兰经，希望你在剩下的这一星期当中多多的抽出时间，把你的一天的所有的时间放在诵读古兰经、学习古兰经、研读古兰经、遵循古兰经当中。希望阿拉胡苏巴哈纳瓦塔拉通过我们诵读古兰经来多的回赐，希望阿拉胡苏巴哈纳瓦塔拉通过我们诵读古兰经来饶恕我们的一些罪过，希望阿拉胡苏巴哈纳瓦塔拉接受我们
这月当中诵读的古兰经，祈求阿拉苏巴哈纳瓦塔拉饶恕我们，疼赐我们。阿弥呢，我阿黑鲁达瓦呢，安尼拉哈姆杜里拉希，rabbil alamin。